很多人眼中，年少成名意味着更早的确定人生的方向和更快的赚到人生的财富，而对于王源来说，这意味着他的童年比一般的孩子更加忙碌，而且更加早熟。但从青涩男孩转变未成年男生的过程中，王源还是保持着他那善良率真的天性。前几天，王源穿着 T 恤加牛仔裤的休闲装出现在某个机场，跟以往一样清新帅气的他一边和粉丝挥手打招呼，一边默默把口罩给戴上了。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王源脚上穿的是 DIY 的白色运动鞋，上面的图案还非常有意思。王源在机场穿的一双小白鞋，其实是自己加工改造过的，左脚那只花了信号格，右脚那只花了 WiFi 的英文单词。难道是希望自己走到哪里都会有 WiFi 满格的幸运吗？王源也真的是戏精本人了。其实王源平时就是个非常可爱和搞怪的男孩子，据说当初他在街头被星探挖掘的时候，回答也是十分好笑。星探问他愿不愿意参加免费的培训，还是小孩子的他对培训其实不感兴趣，但听到是免费的毫不犹豫的去了。进入演艺圈之后，王源也还是保持着他那大大咧咧的个性，而很多粉丝也是因此才喜欢他的。还记得有一次粉丝询问王源为什么总爱在公众场合戴帽子，结果他也没思考太多，耿直的说因为自己不太喜欢洗头，说着说着连自己都笑了。还有一次，王源和王俊凯一起玩起了 cosplay， 而他扮的人是经典动漫《火影忍者》里面的漩涡鸣人，走出来的时候直接笑翻了不少粉丝。除了完美呈现鸣人的呆萌气质之外，王源头上的假发也像是鸡窝一样。作为 TFBOYS 曾经的三小只，王俊凯是曾经的队长，易烊千玺是曾经的舞蹈担当，而王源则是粉丝们公认的搞笑担当，这足以体现粉丝们对他个性的了解了。只要所到之处必留下一阵哈哈大笑。虽然以王源现在的号召力已经可以被列为小鲜肉之中的顶级流量，但说到底他还是一个只有17岁的男孩子。